韦伯望远镜能观测到超过135亿光年的星系，它甚至能拍摄到宇宙诞生后3亿年的样子。它能帮助我们揭示宇宙的起源和演化。由于宇宙的膨胀，这些星系发出的光波在空间中不断地被拉伸，在到达地球时已经变成了肉眼不可见的红外光，这正是韦伯望远镜的红外探测器擅长探测的波段。但是要做到这一点，相机需要冷却到零下267度才能实现。这是由于高灵敏相机在低光照条件下或长时间曝光时会产生大量的热噪声。为了让相机达到-267度，它被安置于5层遮阳罩后面，这些遮阳罩能让相机冷却到-234度。接下来要靠望远镜底部这个叫脉冲管的装置继续降温。脉冲管里有2个活塞，它们不断的高速运动将氦气压缩，这样会产生30赫兹的低频声波。当声波撞到底部被压缩反弹时，就会产生一个高压区域，产生热量。然后当它继续移动时会膨胀，产生低压区域，降低温度，然后再次被压缩。当新产生的波与前一个返回的波路径相同时，就会产生驻波，高压区域和低压区域就能保持在同一位置。接下来把活塞的频率增加3倍，就能产生3个位置固定的高低压区域。工程师在高低温相交的地方安装了薄金属板，将热量拉出散布到太空中，低温则被引导到相机后面。这样可以使脉冲管的温度一路降至-256度，离要求的温度还差-11度。在相机后面还有一个热交换机，被冷却的氦气再通过一个1毫米的小孔时再次被压缩，然后在另一侧更粗的管道中快速膨胀成为低温气体，这样就能达到相机需要的-267度了。